雪感言，李锦鸿逢星期一至五为你释世情，论人生。四川芦山地区又发生严重的地震，相距是五年前的汶川地震，今次的规模比较小，但仍有是过百人是罹难，当然是那个收容室家园者都仍在这个点算当中。事实上每同是听见四川地震，大家总会勾起很多是惨痛的回忆。其实五年前的伤痛是还未复原，或者五年前的一些灾区现在仍然是未完全是恢复正常。再次面临这个重创，就确实就令到中国人心里感到苍天何以是这么残酷呢？悲天悯人是我们一般人对是发生自然灾难一个是很正常的反应。事实上在这个是科学的年代当中，中人对地震已经没有原先的迷信，或者是觉得是某种人做错事是灾难的来到。反而用科学头脑去看地震，觉得今次这个四川的地震确实在预警方面就似乎是做得不是太足够。即为什么经历过这么多经验，或者国家地震局也都有这么多的资源，何以之前毫无预警呢？另一个科学头脑就是我们参照日本的预防地震的基本的概念，就是在重要严重发生地震的所谓震区，一定有一个比较严格的房屋的建筑那种的稳固程度。即是说在一个地震区兴建房屋总是有些不同，但是可能中国是不是太贫穷太落后呢？但贫穷落后是不是已经是改善了？国家岂不是已经富强了？岂不是我们自称是大国崛起？我岂不是见到很多很多的内地同胞那种一掷千金的豪气？何以去到偏远地区基本的房屋的安全措施都未做好呢？这个是我们即感到无限是惋惜的地方。另一方面，基督徒对天然灾难总是有一种呢是代祷深切一种的期望，或者是透过内部的捐献即来到表达了对灾民的慰问。于是祈祷和捐钱是我们去应付天然灾难的两种方法，但讲到底很大程度都是自己寻求一种心灵的安舒，或者是自我感觉良好。事实上我看回即内地这些天然灾难呢，即其实很大程度上人祸是一个问题的。我们不是说凡事去批评中国政府，但发觉当一个社会是失去了一种的政府的公信力，失去了一种救灾的效率的时候，每逢发生天然灾难的情况底下，很多不必要的生命呢是其实是可以是无需牺牲，是可以挽回的。但由于救灾效率的迟缓，或者整个是救灾系统是很多人为的因素，好簡單，你今日叫人去捐錢去赈災，大家心裏面都會問一個問題，啲錢會去咗邊度呢？啲就講到中國紅十字會嘅公信力已經破產啦。咁我哋要靠咩呢？嗱，外來嘅團體，譬如話我哋相信香港一啲嘅國際救援組織，第一組織係去到內地工作，其實都有重重關卡咧，係要面對。咁而重重關卡要面對嘅時候，嗰個救災嗰個效率又已經係大打折扣啦。另一方面，官员的贪腐问题亦都是令到是整个的所谓防灾赈灾工作受到影响。讲返五年前的汶川地震，无论是香港政府好民间团体好，都有好多的善款源源是涌至，但是钱去了哪里，有多少真正落实到灾区灾民手中呢？如果这个问号一直存在的时候，中国继续发生天然灾难的时候，外间那种的所谓关心往往停在一个口头上，大家都感受到捐钱会去了哪里呢？这个失去了这种人间温情和信任的社会，其实是造成社会一个更大的灾难。又讲到一些房屋问题，我们不能不提汶川地震上一次所谓豆腐渣工程，这个也是呢中国天然灾难当中一个所谓人为的因素。
即係如果嗰啲房屋係起得比較穩固啲嘅情況底下，我哋少啲豆渣工程，或者起碼喺某個地區，我哋無法令到所有房屋都係安全，起碼有啲係既定嘅任避所，可以喺災難來臨時候，大家知道去邊度避難。但有時候你連呢好基本嘅學校設施都可能咧係唔穩陣。嗱，呢個就係日本成功防震抗災一個基本概念。喺個社區當中，總有若干非常穩固建築物，大家知道嗰度係我哋災難時嘅任避所。但係中國之大，邊度可以任避呢？邊度係冇貪腐嘅手會伸到呢？另一方面，政府官員當然係會第一時間嚟到係救災嘅現場，但喺中國整個政治文化當中，喺天然災難面前，第一件事要彰顯就係領導嘅英明神武。啲內地有個名詞叫做係災難美學，即係災難當中咧，我哋仍然要係陶之抹粉去讚揚有關嘅救災人員如何英勇，有關領導如何英明。啲就係中國人走唔出一個咁嘅政治先行嘅情結。所以面對今次四川再次發生地震，除了感慨良多之外，我仍然睇到如果制度唔改變，個制度唔健全，呢啲仍然係會令到災難嗰個嚴重性會不斷去擴張。天然災難我哋無法去預防，但係人為嘅災難我哋絕對可以禁止，同埋絕對係可以完善嘅。人生我需要有个避难所，有个任避的地方。自然基督徒的人生也不可能是风调雨顺，事事顺利，但知道耶稣基督是我们的磐石，是我们的避难所。多谢你收听网播时代 Times on Air。